启动软件后，首先需要进行软件授权登录。这里登录账号跟之前的那 QQ 机器人是一样的，采用之前的 QQ 机器人账号登录就行了，不用重新注册。登录成功之后，在这里点击账号管理，然后打开登录器，这个就是小飞机的登录器。点击添加账号，添加小飞机的账号手机号。这里输入的手机号一定要像这样带区号，并且前面不要有加号。然后点击之后，它会输入验证码。这账号只需要登录一次之后就行了，之后离线再登录的话，它是不用再输入验证码的。这次再登录，它就会这样自动登录成功。然后这里点同步，就可以把账号同步过来。这里点查看群列表，可以查看到这个账号所加入的所有的群，这里可以进行搜索。点击设为游戏群，就可以把这个群添加进来。这里这个群名称太长了，这里可以修改一下，改这个名字就行了。改这个显示的名字，改短一点，方便查看。然后这里点分配账号，勾选这个账号，这个账号就可以相当于把这个账号添加到分配到这个群组里面来。然后这里它的状态是未知的，入群的状态是未知的，点击刷新入群状态就行了。然后这里可以改它的游戏时间，它的游戏时间段就变成了12点到24点。然后这些都设置好之后，在这里点击挂机，选择采种，选择这个采种，这个积分是可以改的。如果这个玩家确实是有积分的话，就你给他改一下积分；如果他没有的话，就不用管了。然后这里点开始挂机。它就会开始去查分、回分、投注，然后这里的操作是可以开始立即查分、立即回分、立即投注的。因为自动它挂机的时候，它是自动去进行查分和投注的，这时候它是会有一定延迟的，就是有一个随机时间的延迟。但是如果点这个立即操作的话，就会立即开始投注。